大家好，现在小编检查桌上的产品，这个是 K 歌直播声卡，V8声卡，然后这个是 BM800麦克风，电容式麦克风，还有它的配备，有挡风罩，还有桌上型支架，还有一些支架，还有一些 BM800的一些电线。好，现在做 BM800与 V8声卡的测试吧。大家好，今天小编我要做那个 V8声卡，还有 BM800麦克风做测试。好，首先打开开关，按这个蓝色的键，然后按久一点。然后先看上面的功能。好，这边第一个是那个直播一跟直播二。直播一第一个线是第一跟第二是插手机线，手机线会连接这个音源线的手机线。好，这个地方我先插上手机线。好，插上我的手机线，等下做测试给大家看。然后第三个是插一些乐器，这个插乐器。然后这个是插充电的充电线。第四个是插充电线。第五个插耳机。然后这个是耳麦的。然后这个是插那个麦克风的。哦，目前我是插这个 BM800麦克风，要插这个地方。然后这是动圈麦克风，可能比较大孔的动圈麦克风。好，现在我直接做测试。然后接上这个是我的耳机，可以听到我自己的声音。然后把我麦克风套上这个泡面。好，我现在直接录音给大家听。好，现在我接上耳机，然后插入麦克风跟大家做测试。然后我开那个混响的地方。混响的声音打开之后，然后大家有听到我的声音，有点回音，然后看大家的需要，把回音调整。然后再调整话筒。话筒可以调整大小声，我再开最大声。把话筒开最大声。好，再测试
下面特效的声音，现在测试特效，笑声、掌声，请关注。还有妈妈打、贼拉拉、非诚勿扰、荒芜分化、枪声比试、开场飞吻。Dile, dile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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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 a gal, mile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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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पे भाई. I like it, I love it, I want some more of it. 接下来要测试变声的部分。现在这个部分是我的原音，好，K 歌直播秀测试中哦，开始测试变音。K 歌直播声，V8直播中测试。K 歌直播秀，V8声音测试中。K 歌直播声音秀，V8声音测试中。K 歌直播秀 V8声音测试中。K 歌直播秀声音 V8测试中。K 歌直播秀 V8声音测试中。K 歌直播声音秀 V8声音测试中哦。K 歌直播声音秀，V8声音测试中哦。K 歌直播声音秀 V8声音测试中，这是原因。K 歌直播声音秀 V8声音测试中。K 歌直播声音秀，V8声音测试中。K 歌直播声音秀 V8声音测试中哦。K 歌直播声音秀，V8测试直播。K 歌直播声音秀 V8测试直播中。好，现在变音已经测试完毕。